基乐刚，感谢板桥名人居社区全面升级抗强风不锈钢停车距码，整体不锈钢304制造有别于传统烤漆距码，更为耐用，不怕生锈、褪色等问题产生。大型底座设计，抵抗强风能力大为增加，也不容易倾倒受损或是压伤行人等问题发生。大面板广告图面设计，更能完整呈现客户想表达资讯。目前更有专业美编免费协助排版设计，欢迎洽询02-2252-8872。